刚才在水里感觉这个动力有点不足，然后觉得就是声音比较大。我们现在停下来检查一下，有可能是卷了东西进去了。过来了，然后检查一下我们的螺旋桨，真的有东西，真的有东西，你看，我说看到没有？就这个东西，就这个玩意，好，太多里程了，他们又说我不环保，一点都没有素质。我放在这里带回去啊，不要喷我。然后。小红书